打呼的男生怎么硬不起来？你上次不睡觉，有抓到？没有，我在想事情。太好了，你打呼超大声的。我有打呼吗？就跟你说，一晚上不要太多次。我是熬夜工作好吗？然后打呼，你知道那个打呼的男生怎么硬不起来吗？为什么啊？睡眠期间打呼的人呼吸道比较容易受到压迫，大脑就会缺氧，隔天精神就比较差，自然就容易会硬不起来。第二个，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或是打呼的状况，很常会合并有高血压，就会伤害周边的小血管，轻轻的血管受到伤害之后，就容易会硬不起来。那我男朋友会打呼，是不是要分手啊？啊，这样就要分手？以后可能硬不起来，先分啊。没有啦，这不是说一定会硬不起来，只是比较容易。那如果真的有打呼的状况，可以去看一下耳鼻喉科，看要不要治疗。